今天吃什么面？哦，番茄意大利面。来给一下热炒。番茄意大利面可以。把地瓜都插起来了，嗯，变成糖葫芦了。嗯，糖葫芦，心情的早餐，吃地瓜糖葫芦。怎么那么奇怪？剥好皮的地瓜，切一小块一小块一小块。然后把它插起来，就变糖葫芦啦。小友群吃早餐。你要配牛奶吗？不用。这个这是羊乳片，我把这个当做药。哦，那是你跟我这个药，你的药样一千八十四，一千八十四。好，你请吃晚餐。再多一点小黄瓜，你要再多一小黄瓜。好，你吃完再拿。今天菜很多哦。太烫了。哪里太烫？什么太烫？我要再吃一个肉炖。那叫玉米笋。我要再吃一个玉米炖。我自己拿过来。嗯，君君，那个不沾太多，君君。胡麻酱，好吃。你饭也要吃哦，整碗都要吃掉。为什么？婆婆煮的饭很好吃，啊，你多吃饭才会长高。OK。快乐鼠去旅行。快乐鼠不想一直待在家里睡觉，他决定去旅行。他想用鼻子到处闻一闻，嗅一嗅，这个世界多么美丽呀！他看到一只有长长大龅牙的朋友，他说：“请问你是谁？”这个朋友还一边咬着大头菜，对，洋葱，洋葱啊，一边说：“我是野猪，你要不要吃洋葱？味道不错哟，好吃哟。”逛一逛，来到一片竹林，里面都是竹子。他看到一位正在啃着竹子的大朋友，他说：“请问你是谁？”大朋友回答说：“你不知道我是熊猫吗？哇，你做的笛子好漂亮哦！你做的吗？很棒哎！用笛子做了一个笛子，竹子做了一个笛子。”他热手在那边吹笛子。走，又走到一个大大的叶子上面，哇，看到一只正在吃香蕉的猴子，用鼻子闻一闻香味，高兴的笑。啊，你的鼻子好长啊！要多长鼻猴？哦，那他是谁？短鼻猴。好，你是谁呀？嗯，我是短鼻猴呀。啊，鼻子短短的，哎呦，
这种代表说我是一只很棒的猴子哦。走到世界的另外一边，哇，看到了一个大陆，人不多，但是有好多的动物。那个地方叫澳洲，哇，看快乐鼠到那边去走一走，他看到了一只新朋友，他说：“请问你是谁？”“我是袋鼠啊。”“你的口袋里面还有一只小袋鼠呢。”“对啦，它是我的小宝宝啊，它名字叫做跳跳。”它在我的肚子里面，肚子的袋子里面。继续走走走，哇，好想休息，爬上一只的树上。我看到，哎，有人正在拼命的吃树叶。他是，你是谁呀？我们是长，我们是无尾熊。我们最喜欢吃尤加利树叶了。你要跟我们一起吃吗？明天带你去亲子馆玩玩都可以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听故事，可以玩玩具，然后可以干嘛？然后还可以怎么样？还可以跑来跑去，然后呢？可以玩来玩具，然后呢？还可以爬来爬去，然后呢？还可以听故事，还可以呢？还可以去公园玩，还可以，还可以干嘛？你不要这样用口水，群群群群，为什么你要这样用口水？好了，睡觉了，明天礼拜六哦，哦，可以睡晚一点。你要把那个蚊子的有关吗？没有啊。开着吗？对啊，开着啊，你开的啊，我又没有关。爸爸，我过来，过来，妈咪，干嘛？一下，咔哧咔哧，把木头条装上去。嗯。哎，小熊群晚安，睡觉了。番茄意大利面。好了，不要再哭了，我们睡觉了，眼睛闭闭。